You like New York City in the daytime. I like New York City in the nighttime. You say you like sleeping with the air off. I don't. I need it on. You like the light coming through the windows. I sleep late, so I just keep them all closed. You ignore the music on the radio. I don't. I sing along. I don't ask for you to change. Living on and on, and you don't ask for me to change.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爷。那今天这期视频呢，是一个春夏的穿搭分享。其实呢，我也不太确定到底应该说是什么季节，因为现在我觉得还是挺热的，但是又没有完全的到夏天，就是忽冷忽热吧。所以我觉得还挺不好穿衣服的。那我今天要分享的这几套呢，就是我近期比较爱穿的几套，我觉得还挺适合这个温度的。那我最近还是买了好几款，就是今年比较流行的那种透视衣，我觉得我自己就是着迷了，很喜欢这类型的衣服。还有一些比较春夏的单品，所以就给你们做一个搭配的视频。还有今天这个视频呢，也是跟缺一这个内衣品牌合作的，但是这几款呢全部都是我自己挑选的，我觉得款式啊和穿起来的感觉啊都是我比较想要的，而且跟我想要搭的衣服也比较搭。我觉得你们最近应该有比较常听到，而且多多少少也了解了一些这个品牌的内衣。那还是要跟你们说一下，我是属于那种骨架比较宽然后胸比较小的，我平时都是穿 B， 而且我自己也是很喜欢那种比较骨感的感觉，我觉得平胸特别的洋气，所以我自己的内衣几乎都是那种款式比较简单，穿起来比较舒服，然后杯垫没有那么厚的。我觉得缺一这个品牌的内衣整体给人感觉还是比较少女的，然后款式比较简单，穿起来比较舒服，面料也是那种比较亲肤的，重点是性价比很高，我觉得还挺适合学生党的。那现在就不多说了，开始今天的分享吧。You like New York City in the daytime. I like New York City in the nighttime. You say you like sleeping with the air off. I don't. I need it on. You like the light coming through the windows. I sleep late, so I just keep them all closed. You ignore the music on the radio. I don't. I sing along. I don't ask for you to change. Living on and on, and you don't ask for me to change.Tell me that we're not alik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Funny how the stars cross right, 'cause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You can call it fire and ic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We don't even know why. No, no, we don't even know wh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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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首先第一款呢是我最喜欢的一个款式了，它是这种一片式的，然后里面是没有钢圈的，所以穿起来就特别的舒服。还有呢，我就是特别喜欢它这个款式，我觉得它这个款式是比较经典然后比较百搭的一个款。像我呢就很喜欢在外面搭配这种黑色的印花，然后是这种半透的衣服，这样把它搭在这个衣服的里面，我觉得露出来这个内衣的形状还挺好看的。而且它这个杯型是那种比较保守的，就是该遮的也都能遮住，就虽然是这种比较透的，但是穿起来也不会让人觉得特别的暴露。所以我觉得像我这种胸比较小的妹子搭配这种有一点点 sexy 的衣服，也不会显得胸特别小，反而会感觉挺高级的。或者是胸比较有肉的话，穿这个内衣反而会显得胸小一点，所以搭这种衣服呢也会显得比较好看。And you wouldn't think that we'd be alright. Even our eyes are different colors, but we see fine. Somehow we end up on the same side. And you wouldn't think that we'd be alright. Even our eyes are different colors, but we see fine. Tell me that we're not alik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Funny how the stars cross right, 'cause we work so well, but we don't even know why.第二款呢是一个抹胸款，肩带是可以拆卸的，就是正常穿衣服的话它就是一个平口的内衣，如果把肩带拆掉的话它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这个小抹胸，把肩带拆掉呢就可以搭配一些夏天的小吊带，或者是平口的和一些一字领的衣服。
我是搭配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平口的小吊带裙，这个裙子是我前几天在那个 H&M 买的，我觉得这个款式还挺好看的，而且会显得人比较瘦，因为穿这种裙子吧就不太能穿那种正常的内衣，因为它一定会露出来肩带的。还有呢，就是这款衣服它是口比较低一点的，如果穿正常的内衣把肩带卸下来的话，它还是会露出一点点那个内衣的形状，所以就搭配这种抹胸款还挺合适的。或者也可以搭像我今天穿的这种，也是一个平口的，然后比较低胸的这种小吊带在里面。我觉得夏天需要这种内衣的情况还挺多的。然后它这个面料是那种莫代尔面料的，就是外面这层非常非常的薄，然后穿起来就很亲肤，中间的这个位置是有一个小抽褶的，然后它里面呢是有一个薄薄的这个小胸垫。如果不需要的话，它这个位置是可以拿出来的。重点是我比较爱穿它的一点是因为它上面和下面的这个松紧的设计的比较好，就是设计的刚刚好，穿起来不会有总往下掉的情况，也不会有那种左右乱跑的情况，而且它后面的这个设计还是那种正常内衣的设计，就是这种三排扣的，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调整。I have cold blood even in the sweater. You start your night sipping by the kilo. I don't ask for you to change. Living on and on, and you don't ask for me to change. Tell me that we're not alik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Funny how the stars cross right, 'cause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You can call it fire and ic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We don't even know wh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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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don't even.And you wouldn't think that we'd be alright. Even our eyes are different colors, but we see fine.这款呢我觉得跟刚刚的那个第一款的一片式的那个内衣有点像，但是它的形状我觉得会更好看一些，因为它底边的这个设计是这种感觉的，就是穿起来它下边的位置是有一个弧度的，所以穿起来就很好看。然后选的这个颜色还挺特别的，就是有一些那种棕茶色的感觉，它这个面料也是这种滑滑的，然后它还有一些这种反光偏光的感觉，就跟我身上这个偏光的西服还挺搭的。我还是用来搭配了这种灰绿色的透视衣，我觉得这个颜色特别好看，然后它这个款式我也很喜欢。袖子的这个部分是有一点点抽褶的，但是它整件衣服都是这种纯色的，就什么图案都没有的，所以呢就在里面搭了一个这样的内衣，因为它是一个比较大的这种三角杯的感觉，就会包的比较完整，然后露出来它的这个形状和底边的这个弧度就比较好看。然后它这款内衣的底边也是没有钢圈的，就是穿起来不会有那种比较勒的情况。重点是我觉得这个灰绿色和这个也是有一些高级灰的颜色搭在一起就很好看，然后穿这个比较净版的透视衣透出来这个颜色也会显得比较高级，就是你穿出去爸爸妈妈和男朋友也不会觉得你穿得很过分。I have cold blood even in the sweater. You start your night sipping by the kilo. I know you know. I don't ask for you to change. Living on and on, and you don't ask for me to change. Tell me that we're not alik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Funny how the stars cross right, 'cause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下面一款呢，它比较吸引我的是它这个颜色是这种我很喜欢的这种比较复古的脏橘色的感觉，然后它这个款式呢是这种直角杯的，然后中间这个位置还是有一个这样的设计，就是这件内衣的整体感觉是那种比较有设计感比较复古的款式。但它这款呢里面是没有那种很厚的杯垫的，是这种比较薄的款式，同样也是没有钢圈的，所以穿起来就是比较舒服一些，我觉得还挺适合夏天的，就很透气很凉快。
像这种内衣呢，我一般都比较喜欢用来搭配一些衬衫，因为我真的是一个很喜欢穿衬衫的人，尤其是这种花衬衫。然后这个衬衫的款式呢，它这个紫色的这个颜色和上面这个图案，我觉得还挺好看的。而且我觉得这个款式还有一点点像男款的感觉。然后它这个料子是这种比较薄的，然后稍微有一点滑滑的面料。然后我穿衬衫呢，就很喜欢那种垮垮的，然后比较平胸的感觉，因为我很多衬衫的款式都是偏花衬衫，然后稍微有一点点男生的感觉。所以里面搭这种非常薄的内衣，就是那种我比较想要的那种比较骨感的那种感觉，就会很显瘦吧。而且它穿在里面的话，外面是这种非常宽松的衬衫，就是整个感觉就是没有什么存在感，就很轻松。New York City in the daytime, I like New York City in the nighttime. You say you like sleeping with the air off, I don't, I need it on.You like the light coming through the windows I sleep late so I just keep them all closed You ignore the music on the radio I don't, I sing along I don't ask for you to change Living on and on And you don't ask for me to change Tell me that we're not alike But we work so well And we don't even know why Funny how the stars cross right Cause we work so wellI have cold blood even in the sweater You start your night sipping by the kilo I don't, I know you know最后一款呢，它是有一个美背的设计的，就是后面的这个位置它是有一个交叉带的设计。然后我选的这个颜色也是一个黑色的，因为我觉得夏天嘛，穿一些比较露的衣服，露出来黑色的话也会比较百搭一些。这款面料呢，我觉得是有一点点像泳衣的面料，就是外面这个摸起来真的很像泳衣的那个感觉。然后它整个款式呢也是这种比较小巧的，然后比较洋气的这种款式。它这款里面的背垫也是这种很薄的，然后也是可以拿下来的，我觉得真的太适合就是胸小的妹子了，就是总会给人一种很精致很瘦小的感觉。我还是搭配了一个透视衣，这个透视衣呢真的是我买的一个非常满意的一个款了。它是这种白色的，然后上面是这种有蓝色呀和这种红色的花的图案，然后它是有一点点小高领的这个设计，因为它这个透视衣的上面是有一些这个图案的设计，是会有一点点遮挡的效果的。所以我里面搭的这个比较小巧的内衣，然后跟外面这个白色的透视衣也会形成一个颜色的对比，就是故意让它透出来这个内衣的形状，然后又有这个花纹的这个遮挡，就是那种若隐若现的感觉，我觉得还挺搭的。我觉得像这种透视衣啊，就一定要在里面搭这种比较简约然后比较好看的这种内衣透出来才好看。要不然的话，你就可以在外面搭那种比较大的 T 恤也很好看。好，那今天的搭配就分享完了。如果你们有种草的话，一定不要忘了去评论区领一下优惠券，因为我觉得他们家次的那个优惠活动还挺好的，有满48减10、满68减20、满98减40，我觉得还挺划算的。还有呢，还是老规矩，我会把今天搭配到的所有单品能找到链接的就全部都放到评论区的置顶评论里面，如果你们有比较喜欢的话，就可以去置顶评论里面自己去找一下。最重要的是一定不要忘了多跟我互动，就是什么评论啊、弹幕、转发、点赞。好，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差不多啦，我们还是下个视频见吧。